大海滩。哦，神强回来了，我在这里大展宏图，打出一片新天地。强哥，强哥，你怎么了？强哥，我不行了。强哥，许文强终于挂了，上海滩是我订立的了。丞相，这回我们可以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。我也等着这一天呢。丁力，程程，丁力，程程，丁力，替我照顾好我的女人。哎呀妈，放心吧，程程，丁力，程程，替我照顾好我的兄弟。停，你搁这干啥呢？我交代后事呢。你交代什么后事啊？你挂了之后是我们俩的戏，你这不合适搅戏吗？哎呦，王导，这戏怎么演呢？行了行了，不就是不让说话吗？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。什么？王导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再来。强又回来了。我在这里大展宏图，打出一片新天地。强，强哥，强哥，我叫你不死。许文强这回彻底玩完的了，上海滩是我订立的了，程程，这回我们可以没羞没臊的搁一块了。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丽丽，程程，丽，跟我走吧。咋走啊？滴滴打车。哎，好嘞。哎呀，你搁这干啥呢？你是不是抢戏？我怎么抢戏了我？你这大哥，你都挂了，接下来是我们俩的戏了。你说你都演了40多集了，你跟我们俩抢什么呀？跟我俩抢啥呀？拜托你们俩动点脑子好不好？许文强是个硬汉人物，就你们那几枪，他能马上死吗？他得在那挣扎。而我作为一个专业的演员，我得把这个角色的内心给诠释出来。再说了，你们演你们的，我挣扎我的，我也不讲话，有什么关系吗？哎呀，我的天！不是，我就问问你啊。行行行行行，我们俩演我俩的，你演你自己的。程程，丽，程，丽，跟我走吧。我跟你走，丽，你若赢，我陪你君临天下；你若输，我陪你东山再起。你若是霸王，我就是虞姬。成爱恨就随你转接。哎呀我的天哪，看来我们不出大招他是死不了了。走，瞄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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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回他妈都不认识他了。来吧，咱俩继续。程程，丽丽，程丽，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。我在这里祝福你们。